小麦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你。我这2天赶一批活儿，很忙，没什么急事的话，你就先回去吧。看来这女人啊是诚心想给你下不来台呀。我没想到她这么有心机。是我对不起小麦，我看离婚的事还是算了。你可别这么说啊！你这还没怎么着呢，你就打退堂鼓啊？你听我给你分析啊。这个女人呢，她早就计算好了。到了我们家之后，她先装作一副低声下气的样子，然后呢，她就拉拢你爸，拉拢林从，拉拢小溪，这不刚刚站住脚吗？哎，本来面目就暴露出来了。我跟你说，林木，你现在要不下狠心的话，不光是你呀，就连咱们家，迟早都得被这女人掌控着。你这还没看出来啊？那您说，该怎么办？你明天找他去，跟他彻底摊牌。不管他说什么，就得离婚，把这婚离了。那我能怎么样？你要我怎么样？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。你神经病啊你！你还是不是男人？你简直连禽兽都不如！你这么做对得起小麦，对得起黄离吗？我跟黄离之间是清清白白的。呸！你知道你这叫什么吗？这叫流氓！好，我承认。都是同学，谁先看不都一样吗？是吧？你少来这一套，啊！我舔着脸去借来的书，你却去讨好别的女同学。哎，你不说是你买的吗？借谁的？你管呢？哎，为套书至于这样吗？肯定是哪个女同学借你的吧？哎，你少转移话题啊！我问你，你老实交代，是不是喜欢黄离？是，又怎么了？黄离是什么人？啊，你小子癞蛤蟆想吃天鹅肉啊？谁癞蛤蟆了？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怎么想的。我怎么想的？哼，有的人吃着碗里看着锅里，看见别人想动，心里不是滋味了。哎呦，天！
妈啊，你睡不睡觉啊？你听听，你听那娘们那呼噜打的，这谁睡得着啊？哎呀，好家伙，这不要命吗？你说这过火车呢，这个。哎，妈，这我给他治治啊，我治这玩意儿我有偏方。别把你爸吵醒了啊！让你坏我的事儿。昨天晚上睡觉，没梦见吃东西啊。喂，今天这饭是不是格外好吃哈？香，好吃。吃你的饭。林木已经上学了，我跟丫丫都安顿好了，公公婆婆对我都挺好，你们不用挂念。小麦，这就完了。哎，完了啊？啊，哎呀，你说这个死女子，这么长时间才写一封信，就写这几个字啊？我说啥来着？你净瞎操心。我这心里不是不踏实吗？你说，林木他妈能容下咱家小麦？
明是袜子，我起来了。这可怎么办呢？我得梦游症了。梦游症？怎么回事？我每天早晨起来的时候，嘴里……连长那儿你去了吗？他不是让你去办手续吗？办什么手续？办手续？别听他的，理他呢。吃吧，哎呦。来了来了。连长，你来干什么呀？咱这不成邻居了吗？我呀来认个门儿。哎，你这……哟，马大夫，跟连长是一家子啊！真好。德贵说了，连长对他最好了，跟亲兄弟一样。这不，我儿子啊在河里钓了2条鱼，还新鲜着呢，我拿来让你们尝尝。不用了，不用了，你吃吧。哟，这算啥呀？拿着吧。哎呀，你看，要不我给你搁厨房去了。哎，不是，这可要趁新鲜吃啊。你到底要干啥呀？哎，咱们坐下说，坐下说。你说吧。连长啊，俺们家的事儿呢，您都知道。你要是非赶我们走啊，那真是把我们娘仨往死路上逼呢。您说，您不可怜我，你也可怜我那仨孩子吧，行吗？别再难为德贵了，不赶我们走，成不？那你跟郎德贵到底是啥关系啊？你们要是正当关系的话，谁也赶不走你们。不是人啥关系？你跟着瞎操啥心啊？你说，你们啥关系？我郎德贵啊，带着4个孩子，多亏了大家伙帮忙，我们一家子才能走到今天。明天，我们一家子就要离开这儿了。今天算是提前跟大家伙告个别，往后我会常来看大家伙的。哥，有什么事儿你就快说吧，一会儿我们还写作业呢。咱们今天针对爸的婚姻问题，开个会。他不能老是一个人，这样对身体也不好。哥说的对，这个老一个人生活呀，容易折寿。真的，我在一本杂志上看到的，千真万确。我希望咱爸能早点结婚成家。咱们几个都长大了，爸也应该有自己的生活，而且以后咱们几个也会成家呀，也会离开爸的。我不要离开他，我要一直在爸的身边照顾他。爸也不愿意离开我们。小雪，你就不想让爸过得幸福啊？我当然想了。那你没发现爸这几天很不开心？我估计啊，是跟连阿姨有关。但是爸他就不跟我们说，是不是怕我们反对，他不好意思说呀？我觉得是。这事儿啊，我们得支持他。只要连阿姨也愿意，那他们俩就该在一起。我今天呢，就捅破这层窗户纸，其实就是想听听大家都是怎么想的。
别喊了，他跟人家走了，不要咱了。你胡说！爸爸不会丢下我们的。妈，妈，娘二娘三儿，出来吧！你们俩畏罪潜逃，还继续作案，以为我们不知道吗？我告诉你们，你们的行踪全在我们掌握之中。出来！我们俩这次真的什么也没干，就是想回家。什么也没干。四季屯的田大夫已经向我们报案了，你们现在是罪上加罪，知道吗？哎呦，报告政府，我这头老疼了，能不能先送我去医院啊？少废话！啊，这不别扭吗？啥话嘛，你这是？你还较上劲了？你是不急了，可我还着急抱孙子呢。哎，排长，大妈，哎，你在这儿呢？嗯，有个女的找你们家来了。女的啊，长得还挺好看的。哎呦，没准谁自己找上门来了。快快快，跟我回家去！妈，你别瞎张罗了，好像我跟没人要似的。你掉不掉价？去，我还没先掉价了。哎，你以为你现在还是过气的你啊？赶紧着回家呀！不行，我这有事儿呢。行，你先忙着，我回去看看到底是谁。忙完了你赶紧回来啊，没准还真是来相亲的了。慢走啊，大妈。哎，走了。你小心点儿。我知道。哪儿来的女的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姑娘，你找谁？找我？您是郎德贵他娘吗？啊，对，我是他娘。俺找郎德贵。哎，快，屋里坐啊！来。哎呀，快进来！哎，快进来，姑娘！哎，来，坐这儿啊！快请坐。哎，大娘啊，哎呦，你这是干啥呀？您看看，俺们家鸡自己下的蛋，尝尝。哎呦，这姑娘真懂事儿，来家里还带东西。快坐。哎，这就是那孩子吧？嗯，长得真俊呢。谁见谁喜欢。姑娘啊，你跟我们家德贵认识呀？认识，在哪儿认识的？路上，在路上还能认识？我们家德贵真能整。